鸽子被用于传递消息的历史可以追溯到古代，也就是飞鸽传书。这种实践的基本原理是，由于鸽子拥有强烈的归巢本能，它们可以在远离自己巢穴的地方接受训练，并能够返回到它们的巢穴。这使得鸽子成为一种又快又相对可靠的传递信息的手段。鸽子是导航能力强大的鸟类，它们能够利用地球的磁场以及其他地标来导航。此外，它们体内的生物钟可以对太阳的移动进行校正，选择正确方向。在训练过程中，鸽子会记住巢穴的位置，然后通过这些导航能力找到回家的路。人们利用鸽子这种天生的本能和能力，通过训练它们来传递消息。具体的训练过程可能包括将鸽子释放在距离目的地较远的地方，然后在目的地放置食物，以激励鸽子尽快返回。通过逐渐增加距离，鸽子可以学会在较长的距离上导航并传递消息。